限定近战武器刀皮龙牙来了，还有检视效果。官方发布了幸运鸟窝活动的宣传视频，这是一个商城活动，不需要进入局内。商城掏鸟窝，每天都会出一个金蛋，金蛋可以开出图灵砖和量子密钥等。前3个赛季的武器随机返场，赤霄、怜悯和影锋都是概率刷新的，刀皮不是你想买就能买，还得看脸。一共73款武器外观随机刷新，每天出5个。想要把3款刀皮都刷出来，估计还是需要几天时间的。今天要重点说一下限定刀皮龙牙，这个在前期没有大量宣传，也不是赛季传说刀皮，但这个有检视效果，这是网络上已经爆出的效果。外观很像是战术匕首换了个皮肤，但档次又高于战术匕首和黑鹰，这有可能作为活动保底奖励或者是低价的近战武器。放心，肯定没有信条贵。大家说有没有可能达成活动要求能免费领呢？还有限定的全新专属挂饰非洲之心，我差点以为这次活动会出非洲之心，幸好我认出了它只是挂饰。注意这句话，更有全新限定物品及多重好运大礼等你来，这让我们多出了很多期待的空间。这个图片包含了很多内容，翻唱刀皮在这儿，龙牙在这儿，不过非洲之心挂饰在哪儿呢？